东西有人见过吗？
在厨房水槽放个这种小神器，使用简单，一按一压，轻轻一按实现密封，快速去水还能阻隔反臭，再一按迅速排水，特别方便。工程塑料与不锈钢的组合，经过优化设计过的孔洞，能够有效避免粘挂。传统过滤孔洞偏大，过滤效果差，容易堵塞下水管道。通用的型号，家里厨房的水槽都合适。
Thank you.